员率团访问中国，在党内也掀起了反弹声浪。国民党青年发起联署，呼吁夏立言立刻停止出访。台中市议员张燕彤更是向党中央喊话说，请他们放过国民党吧。就连党内的人气王新北市长侯友宜也不挺，表示说现阶段对岸还在台湾的周边进行军事演习，但现在呢需要参访对岸，这一趟行程值得商榷。你国民党这狗展到底是啥弄？我们选举看不到你帮忙，你也不是执政党，你到底去中国大陆干什么？口气实在很呛，但这把怒火却是冲着自家国民党高层而来。不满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执意在中共军演步步紧逼、两岸局势紧张之际出访中国大陆，国民党青年发起联署，呼吁夏立言即刻停止出访。脸书上骂得更凶，恳请败家老头放过国民党。根本时机不宜，这种决策也实在令人家火冒三丈。拜托党中央多听听基层的民意，我们不应该继续帮民进党擦屁股的刹车皮。不少现任议员参选人纷纷加入联署，炮火全开，就怕台海危机还没解除，此时出访会被抹红。而民进党才因林智坚论文抄袭风波灰头土脸，不要被对手抓到机会猛攻，转移焦点。党中央高层选在两岸剑拔弩张之际访中，侯友宜也不认同。此时此刻要去参访对岸，此行我们需要的是值得商榷的，就怕影响整体选情，小鸡母鸡声声唤，党内不满声浪炸锅，但夏立言仍不受影响。我们不会因为目前这些碰到一些困难，我们就却步，不会因为一次的访问就被他统战。两岸关系敏感之际，坚持访问中国大陆，党内杂音四起，就怕这趟访中行加分不成，反扣分。综合报道。